嘉伟，够用。你看他们都讲了，我没等成啊。你要姐姐还是要阿娇？大家好，我是老肥。今天我们去吃喜酒啊，有个兄弟的女儿嫁了，然后我们就现在过去吃饭。昨天晚上是晚饭，今天是正餐啊。走，来开车吧。开车去啊！去哪里？等会儿。啊？干嘛？来，有没有汽车大车吗？来打包，记得打包。用那么大了吧？人家给打那么多了吧？走，我们你们去这么多人，你不要多打点回来吗？不用客气，不用客气。你这个东西是去打针饭还是？管他，你要坐在这个洗口知道吗？上菜那个地方，一来你就先倒进去。放口袋里面去，汉人走。走。你说打包哈。来，这个包有漏的。这个都可以把我装下去了。要不快点。喂。要剩小的嘛，我拿烟。谢谢公子喽。这是大象吗？大象。来了。还没倒就倒了又不出来了。马干净。哎。爸爸。嘴巴还有，肚子来，不要了，肚子要那个，不要了。耶，海神动作那么麻利啊！阿成比我还要麻利。放口袋的，看镜头。你那个蓝色的麻袋呢？那个漏洞。这个时候就拿出来了嘛。打牌了吧，老友？打完。又上床了。妈的，拿回来。哟，你看这个够肉。大块的不？要打包回去给他嚼吃。这样的菜还有这种。有没卖？来，快点，哪里？哎。拿走。你这样你衣服老是滴油了，你还是给你用啊？爸爸乖。爸爸去的不是衣服，是围兜，老是掉油。你应该不用带这个的，你看你长大了以后得换衣服，老爸给他衣服穿，2、3年了，老爸在带。老爸带我，给老爸带我。哇，哎呦，这个5花肉啊，这个那么多层。啊，他带的跟补的菜咩？这边用肉了，咬这边，咬骨头没？咬这边。那个老了，那牙齿不好了，所以去打这肉。这接的这种肉才好。今天恭喜了啊！家咱们的来，兄弟们，一起哦！发财！恭喜了啊！拿你的，你自己拿你的。怎么？
拿点来，这个给你吧。夹给大堂哥吃。你吃完了吗？夹给大堂哥，夹给大堂哥，他吃完了。不能再吃了，我要吃皮了。每天放在这里，每天放在这里，放在这里，等一下呢。我换这一块吧。你要你对对，这块可以。过啊。瘦一点了，瘦一点了，感觉瘦。这样的不硬了。啊，是瘦一点了，感觉啊。我以为2个人会来。给他打包了。打包了吗？哎呦，这个笑容，这个笑容可以哦。累了耳朵刚没有。啊，可以。再说一下，等一下都不好意思了。哦，对，你看，加了就不能放了吗？等下这块我的，打包这2块我的。吃2块就完了。那打包1人不是2块吗？笑容那么灿烂。 1人2块的吗？1人2块不分了。哎，这里还有一碗。好的。没了啊，我就给他交钱。 耶，感恩红诶！这个没，哎，我们也有哦，有吃有拿。哎呀！啊，你看你爸爸在干嘛？嘉伟，够用。够用够用啊！哎，那个说的普通话标准吧？够用，我听得懂。长这么好呢？是不是够用啊？哎呀，哎呀，海水哥哥你这么好呢？搭档是不是？哎呀，真好，那晚上又有肉吃了。你的眼里只有嘉伟，都没有这个姐姐啊。耶！刚才村长不是打包回来了吗？拿呀，有一袋回来了，没有啊。喝个酒打包2次去。那想这样是什么意思？那我不知道了。他现在在哪里？和我说一下。哎呀，你要干嘛？你在干嘛？他是我叔。我也不认识，这是不是客人啊？哎，好像不是哎。先这里打开吃管它哦。好像不是客人哦，来就可以这样吃哦。拿走。有啊，有好多哦。尝一下好不好？够用。拿走。哎呦，这里拿开。哎，你不要说哎。林姐，哎，这个是那个好像是排骨，这个能吃了吗？可以了，可以吃了。还很什么干正，真的是，怎么这么香呢？你还没吃饱吗？怎么有猪肉的味道呢？这本来就是猪肉，怎么可能没有猪肉的味道？这不是给我打的包吗？你们干嘛？你看他们都讲了，我没成吃啊。你要姐姐还是要阿娇？今天给你一个选择。里面有2袋分的嘛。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就什么？要姐姐还是要阿娇？里面有2姐袋。姐也要。我什么也没听见，我吃的好香啊。今天我跟你讲，姐姐跟阿娇掉到水里，你先救谁？救姐姐。对，我会游泳。
你要问什么？你们为什么要掉水里面去？你问他，你们为什么要教会游泳，知道吗？你问他们为什么会掉到水里面去？掉到哪个地方你要去救？哦，对哦，你不问他哪个地方，你怎么去救？万一你们掉到后边那条小溪，就到这里，我会这样子偏起不来，你不知道。就到这里。那我如果是正脸爬下去呢？没有，你要问他那个他掉在哪个地方，位置在哪里？你别在哪个地方了，我只要这个问题。管哪个地方？对，先救姐姐。就是在厦门也去救。大家好啊，我是老冯，今天我们要上一下柳江，虎航已经录取了，对，非常的开心啊。好，然后明天就是再把这个豆腐晒一下，这里面的卫生就可以差不多清理了啊，该扫的差不多了对，然后那沙啊什么的都扫的差不多了，就是百日宴的时候在这边摆啊。我们现在先上柳州啊。Nó gầm, mày gầm á? Mày gầm á nữa nè. Đấy á. Các bạn là mình phải nắm này. Mình lớn này. Đấy còn cho cho hơi nắm đi, em mình cho hơi đầu nắm này. Rồi bây giờ mình nắm không? Có nắm được số. Hello. 哟，爸爸这个，你爸爸这个这么高档的。爸爸带菜来一份。拿这个给爸爸看，拿去给爸爸看。啊？你说爸爸明天要帮我开家长会不？你人生中第一次家长会不？哎呦，难搞哦！以前都是爸爸的爸爸吧，爷爷吧，开家长会吧。现在轮到爸爸去了啊！妈妈没空，轮不到爸爸去。真棒啊！等录取了吧？多少开呢？哎呀，这么烫。那你还打自己？你这不是笨蛋？你失宠了，人家老师说，妹妹，到时候你要来我这里读书哦。你好可爱哟，妈妈，你从哪里来呀？爸爸。对，爸爸。哎，怎么流口水了？搞口水嘞，最近搞口水嘞。搞口水洗手手。爸爸妈妈，出动了。那你不带杯水给爸爸喝吗？去，拿那个杯，这个是就凉的杯，你拿那个一次性杯倒给爸爸。这个吗？孩子喜欢这样抱啊？哦，谢谢。有吗？拍一下，拍一下啊，拍一下。哦，好了。耶，就被呛到了，是不是？妈妈抱妈妈。爸爸妈妈。帮我比菜啊，好不好？我这边炒什么？炖点牛肉，再煮一个这个鱼头，这都是从家里面带过来的。今天的走起来啊！卖猪仔，谁是卖猪仔？卖这个小猪仔了不？转眼你就要读书了，是不是？长大了不？是不是？长大没有？长大了要听话了不？知道没有？那以后你要早点起来去读书不？因为会睡到晚的是不？知道没有？猪仔吗？有卖猪仔不？要不？卖猪仔了不？要不卖？来，卖猪仔。你要看看吃什么？这是什么？这鱼吗？这是什么？这是牛
肉。哦，爸爸煮牛肉。看不了，这个看不了，危险的，冲走的。对，就上外面走，慢走吧，走，慢走吧。来，慢走吧。慢走吧，慢走吧。啊，哦，舅舅笑，不能小孩子不能玩刀，是不是？找到了，怎么总感觉那么神呢？这个是谁？这个是谁？小心美女。下来，摔跤啊！卖不了，卖不了，下来先，我抱一下妹妹先，抱一下妹妹先。你等一下妹妹拿给你。这是个猪仔，猪仔哥哥哦，猪仔哥哥。开饭了，哪个嘞？来，快点去吃饭了。来，快来。去打饭。闷吗？洗手，吃多多，快点。爸爸还炖一煎鸡蛋给你吃喽。你又渴了，吃不了。那吃牛肉好不好？牛肉和鸡蛋不是一样的。不一样啊。吃点，没事。是的。吃一点好不好？吃一块。吃一点，没事的。吃一半。渴就渴吧。他自己说你渴就渴。来下吧。渴一下。来，爸爸吃一块啊。这个啊，蛋蛋啊。放好来啊。干嘛跪着？身子太矮了，不能。剪吧。高一点给你做。抱一下他。抱一下。这么高啊？坐好不用跪，不用跪，坐下来。坐下来就可以了。这样吃就可以。对啦，不要喊那么大声，等一下你会省，妈妈要煮的吃。这么香，爸爸。爸爸煮的很香，是吗？我吃饭。那你吃鱼吗？你的嘴呀。吃鱼吗？这么会说。爸爸煮的很香，是吗？对，吃喽。可以了。就爸爸在这里啊。这个吵醒你了是吗？来喽。等一下妈妈看哦。来，亮，这个亮呢？按中间那个。这里呀。哥哥又吵你了是吗？哥哥老是一紧大人嘛。你看哥哥在吃什么？哥哥在吃饭呢。哥哥在吃什么好吃的？哥哥说：“爸爸煮的菜好香哟。”香吗？还有吗？香啊，等你长大了又得吃爸爸煮的菜啊。我就给你叫爸爸。来，你捡这个啊。你就叫爸爸煮了。叫爸爸捡。捡了。说妹妹，等你长牙了，我就倒水给你喝。哥哥是给什么给他吃。爸爸捡好不好？爸爸帮你捡好不好？来，爸爸帮你捡。你吃鱼啊？那个有刺，叫爸爸拿。来，爸爸帮你拿。爸爸拿那个有刺。有刺的吧？爸爸拿下来的。对，有刺的，把它丢掉。小心点啊！那你吃这个牛肉。吃牛肉，爸爸帮你夹那个鱼啊，好不好？干嘛？看。哪里看？你什么意思？你不说呢？这个鱼就可以吃啦。慢一点吃不？有事不？慢一点吃。有吃吗？没有是吗？好不好吃？要吃一点饭啊。爸爸帮你捡一点青菜。也要吃点青菜啊。来，吃点青菜。要吃青菜，要吃点玉米，好不好？玉米爸爸夹你啊。对的，什么都吃一点啊。好甜啊，这个玉米好甜的。你不要吵妹妹了啊！咳嗽要转到哪里去咳？那为什么刚才又忘记啦？刚刚我忘记了嘛。我下次不会了哦。在外面。对了，在外面去。吃饭的时候一个手扶住啊。还吃牛肉吗？是不是？你看妹妹像什么一样？啊？
像考拉一样啊，像考拉一样考，老师在爸爸肚子上面。大家好，我是老肥，我们今天跟欢兄弟去那个桂林啊，咱们装好这个纸皮了，然后到时候这个纸皮就是装咱们的柚子啊，然后我们过去顺便啊看一下仓库，好吧？我们现在出发了啊。OK。又开回货车了。又到桂林了吗？啊，这个山水那么美啊，是不是？一不小心就跑到画里面去了。对了。靠左下坡，往阳朔桂林方向。最美的阳朔啊，高田到了。全国最美的县地阳朔。这里也有柚子，顺便看一下啊。安娜90多岁了。看一下。一样的，都很亮的那个果。蛮多。老板好，建议你更好，我写了，我写想跟我啊？好，对呀对呀。有，都有的。你讲个听，你讲个路，等下你拿回家给老人。好，有，家里面有。啊。是老板来跟你去的啊？跟你去的。是啊。来带大家吃柚子了啊！就是我们订了这一家，还有这一边的，还有蛮多家的啊，就是他们种的柚子都很甜的啊。还在我们搞2麻袋回去，上回来都不好意思要人家的，就是没有落实下来是吧？要尝过，甜了之后我们再带回去啊。现在交了定金了吗？啊，现在已经慢慢的变颜色了，变红了。这里果皮也是来。这个果皮还蛮亮的，是不是？不过有个把个还是有的。他应该反正就他他人家我发。像这种一点点都没有关系了，主要的是甜。关于做他那里，嫩装的没。这个，看一下村长怎么教大家开柚子。我不会搬船是正常。哟，还会挑一个口子哦。这个吃柚子的话就是体力活。哇，那个表哥好厉害哦！啊，辣眼睛哦！老板，今天没吃饭，没有力气。哎呦，这个颜色，哦，你看现在放了好多天了，就不一样了啊。这个大饭糕。哎呦，这个必须得带一点回去，给他们尝一下啊。难怪他家。我老公他家哇塞，看这柚子我就知道好吃。我以为是在屋里。他家你们那天就问我们要两袋，咱那个要还2块的嘛，那你还买？爽，很甜的哦。肉好足啊，满一口的。我都吃3块了，都饱了。我在那说大呢。搞不动，搞3块。搞不动我来吃了哦。真的是肉太多了，吃不完了。刚才你又说没吃饭，那现在多吃一点。娃娃果，这个娃娃果好吃哦。那个姨妈会讲话，这样那个姨妈。哎呦，这外面丑丑的哟。娃娃果。他就用
粉丝你尝这个就可以在明天肯定更加好吃。多少油？你要吃啊？现在都是要好吃嗯好吃的，他们。这个水分就还要多一点。就比较大的挺好多是吧？一个比一个甜。你看它稠稠的，你看里面这个。哦，看的汁水很多的。放有点。我们来挑2袋回去自己吃。他拿这个像拿泡沫一样的。还没老嘞哦。哎，今天刚刚提现了，一天只能吃1碗素粉的钱，肉都加不起了，老板。来，有，加油！想吃就跟老板说。哎呀，这做得嘛？你妈有粉吃的，我只配喝1杯嘛。怎么今天怎么回事？哥哥这是比穷的吗？我把妹妹拖去对面去。来，你看我的。加辣椒。我加辣椒。辣椒配粉。还是给你吧，还是给你吧，你吃的多一点。你是2个人多，你没事。讲得这么寒酸，久违的感觉。努力点就有用了哦。对了。哎呦，妹你不能吃啊！哎，妈妈，回来吃粉好的要死，妹妹去对面去了。有人不用包。工资虽然少了，怎么能亏待自己？是不是？鸡蛋要有了吗？该吃还是要吃，回去努力开锅就行了，那就讲哦。对。你在讲喝奶？每次回来我都要来这里搞一碗粉碟。是啊。哟，你真的是素的。哎了啊！一天的收入只能吃1碗粉，还不能加肉。说哎，你都不敢加肉去。哎呦，光环行动。我告诉你，上次我来，我吃了2碗，都不够，叫人家加上次吃了2碗。吃1碗不过瘾，再来1碗。啊，你说什么？快点吃了。好了，回去了。你找一下你女儿在哪里？对啦，坐小凳子啊，点这里啊，点这里。动物，点动物嘛。点动物。哎，等一下，别动。哦，对啦，点。是啦，动物这边。哇，来画。点啊，先点颜色，先点下面的颜色啊。你选颜色。好，可以啦，点一个就够了。哎呦，哇，好不好玩？你看，哇塞，有颜色了不？等一下弄好了给妈妈看好不好？你换个颜色啊，像这个的话就不要这个颜色啊，这个对了嘛，可以啦，这么开心啊！换另一个颜色，对啦，可以啦，不要点那么多啊！你看这样不好看的，好不好？真棒啊！真棒，还画完先换颜色啊！你不换颜色吗？好帅啊！好帅是吗？换个颜色。对啦，再换颜色。哎，贝对了，这我很棒的，换那个对了，不是，爸爸告诉你，这样，然后这一张得了，然后我们下一张能按这个，知道吗？按这个，按这个到下一张，对啊，哪个？
啊，真棒。这个是什么？猫猫是吧？哎呦，眼睛啊，这是眼睛吗？嘴巴呢？啊，嘴巴在哪里？哇！要换个颜色啊！啊，妈妈你看，你看，嗯，很棒的啊！哟，啊，可以了，嗯，然后到下一张，摁那个下面啊，对了，真棒，慢慢玩啊，慢慢画啊。哟，这个是什么？哇，小白兔啊！呀，哎呦，哎呀，这个是哥哥，这个是妹妹是吧？啊，然后这个是哥哥是吧？点一下，哎呀，画一画。啊，这个是上面那一张了，下面这个才是按这个，按，啊，对啦。